知不知道你刚刚吓到我了？对不起。简安，以后千万不要做这样的事情了，好吗？博言，我们把生日过了吧。好了没啊？你准备了什么这么神秘啊？马上就到了。好了吗？好了。来，坐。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！快许愿，吹蜡烛。吹蜡烛。吃蛋糕啦！好吃吗？那么，我的礼物呢？等一下哦。关灯。真的行吗？我行的。哇，你说今天真是奇了怪了，陆小谢，你看，今天的星星都是一双一双，连这地上的人都是一对儿一对儿的。有话快说，本仙女一会儿还要回去睡美容觉呢。行，那我就说了，我不想再当你的朋友了。啊？我喜欢你，做我女朋友吧。虽然你很霸道又蛮不讲理，天天怼我，还拧我耳朵，但至少那天晚上，你的身影在我的脑海里挥之不去。陆小谢，我真的喜欢你。哎，站住！你到底什么意思啊？别再跟我玩欲擒故纵了，你今天一定要给我一个答案。
答应你也不是不可以，只是你身边莺莺燕燕那么多，我看不到你的诚意。我对你的心，日月可见，苍天无。浮夸。你要是能答应我3个条件，我或许可以考虑一下。行，你说，车、房子、存款我都有。俗气。发给你了，好好看看，先别急着答应，仔细考虑清楚。考虑好了再联系我。拜。喂，准备的怎么样啦？一切就绪，就等你的见证了。好，马上到。说吧，把我叫来什么事儿？我已经把所有酒吧的会员卡都退掉了。行，第2项，我现在就拉黑他们。再见了，娜娜。再见了，娇娇。再见了，baby。我会想你。我不会想你们的。再见。那，都删了。我信你。不过以后再让我发现你手机有不该出现的东西，你懂？我懂，我懂。继续吧。做到了，可以了吧？